连续上讲，我们来探讨一下 n 等于1和 n 等于3的状况，就是 n 等于奇数的状况。奇变而不变，奇数会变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当 n 等于奇数的时候，1/2派、1/2派的时候，这个 sin 呢会变成 cosine，cosine 会变成 sin，tangent 会变成 cotangent，cotangent 会变成 tangent， 这个东西呢会什么交叉？我们现在探讨一个最简单的状况，就是双方都是第一象限角的状况。这种状况呢，就是 n 等于1，所以是1/2派，1/2派呢就是90度，1/2派减 theta 是什么？如果说 theta 是这个角的话，1/2派是这个角，减 theta 呢，它变成这个角。这两个角都在什么？这两个角都在第一象限，一个是这个角，一个是这个角。OK， 这两个角都是第一象限角，所以所有的东西都是为正，所有的符号都是为正，这是最简单的状况。然后这两个角呢？这两个角是什么？互补嘛。在互补的状况 ，sin 会变成 cosine，cosine 当然变成 sin 嘛。tangent 变 cotangent，cotangent 变 tangent 嘛。根据定义 ，secant 会变成 cosecant，cosecant 会变成 secant。哦，在第一象限角的状况是非常简单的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90度加 theta 的状况。如果说 theta 是这个角的话，那么90度再加 theta 就会变成这个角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2/2派加 theta， 它会变成什么 ？sin 的这个角是这段除以这段，这是正的 y， 这是正的半径，刚好等于什么呢？正的这个东西再除以正的半径，所以说它们的符号不用变化。OK，cosine 的状况呢 ？cosine 这个角度是这一段除以这一段，但是这一段呢是负的 x 哦。OK， 好，所以说这个是负的。然后呢 ，sin theta 是什么？这一段除以这一段，它是正的。这个是负的，这个是正的，我们中间要补一个负号给它，所以说 sin 就会变成 cosine，cosine 就变成 sin， 所以说是什么呀？奇变而不变。当这个 n 是奇数的时候呢 ，sin 就变成 cosine，cosine 就变成 sin。然后呢，符号看象限，它在哪一个象限呢？你就补一个符号给它就对了。现在我们来分析一下270度加 theta 的状况。270度呢就是3/2派，所以说 n 等于3，n 是奇数。n 是奇数的状况，奇变而不变。奇数的状况呢 ，sin 就变成什么 ？cosine，cosine 就变成 sin。一样，其他全部打叉 ，OK。好，那符号呢？当它转到这边这个角的时候，它的 sin 是什么？它的 sin 是这一段除以半径，这一段是什么？这一段是负的。那 cosine 在第一象限角的时候呢，它是正的，所以说我们要补一个符号给它。cosine 呢 ？cosine 是这段除以这一段，这段除以这段，它是正的。sin 在第一象限角，它是正的，所以呢，这个符号不用变化 ，OK。tangent 还有 secant 的状况呢，各位可以自己检查一下看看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270度减掉 theta 的情况。如果说 theta 角是锐角，那么270度减掉 theta 就是这个大红色的角。在这边呢，我们始终可以把 theta 当成是锐角来处理。为什么道理？因为当三角函数的图形一旦对齐之后，所有的角度自动满足。Alright， 所以 theta 角在这边，那270度减掉 theta 角是这个角。第三象限角有什么特色 ？x、y 都是负的，所以说。如果说 sin theta、cos theta， 这个 theta 是第一象限角的时候 ，sin 和 cos 都是什么？都是正的。这个 sin、cos 都是什么？都是负的。哦，所以就是负号。tangent、cotangent 刚好是什么 ？x 除以 y， 两个都是负的，负得正，所以 tangent、cotangent 都是正号。secant、cosecant 跟着 sin 和 cos 跑，所以说这边都是负的，这边也都是负的。这个就是270度，就是3/2派的状况。哦，所以是怎么样 ？n 等于奇数的时候，奇要变，就是。这个东西变成这个东西哦，然后呢，符号呢看象限，象限在哪里，我们就符号就自动安置给它。所以各位同学不要忘了，其实在诱导公式里面最重要的观念就是函数的平移，就是我一个 theta 角加上什么1/2派啦、2/4派啦等等哦。还有第二个就是函数的反转，就是我在函数前面加一个负号，那么上面就会变成下面，下面就会变成上面。第三个呢就是函数奇有性的观念，就是当我的 theta 朝正方向变化的时候，和我朝负方向变化的时候，事实上它们中间有一个关系在。它们不是任意变化的。最后，我再用一个图来帮助各位理解一下为什么奇变而不变。当 n 等于偶数的时候，就是 n 等于2、4、6、8、10啊等等的时候，事实上这个角度呢是在 x 轴上面变化。这边这个角呢是什么？是正 theta。这边这个角呢是负 theta， 也可以说是360度加 theta 或者360度减 theta。这边这个角呢是什么？这边这个角是180度减 theta。这边这个角呢是180度加 theta。如果说你用一个方框框把它框起来的话，这边的三角函数值的绝对值都是什么？都是相同的，因为这边除以这边，或是这边除以这边，它的绝对值是相同的，或这边除以这边，哦，它的绝对值是相同的。所以说符号要看象限，看你的角摆到哪里，你的符号就要跟到哪里。同理，为什么奇会变呢？因为当 n 等于奇数的时候 ，n 等于13579的时候，这个角度呢是在 y 上面变动的。如果说 theta 是这边这个角的话，那么90度加 theta 变成这个角，90度减 theta 变成这个角，不管它怎么变，它都是在这个红色的框框
上面变动。而红色这个框框和蓝色这个框框，它是怎么样？它是对称的 ，x 会变成 y，y 会变成 x。所以如果说三角函数的定义是长度除以长度的话，那么 x 变成 y，y 变成 x 的后果就是 sin 变成 cos，cos 变成 sin，其他的同理可证。接下来呢，就是符号看象限，角度到哪里，你的符号就要跟到哪里，就是这么简单。以上呢就是三角函数诱导公式的讲解，我们的讲解呢就到这里，谢谢各位。